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耍嘴皮子，只说好电影的惊悚哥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最新上映的韩国影片《首尔夜女郎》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韩国底层年轻女性的生活现状。故事发生在韩国首尔，智妍和素贞是高中就认识的好闺蜜，两人一直合租在一起。素贞家境贫寒，上完高中就辍学打工了。智妍的家境要比素贞好很多，她顺利上了大学。转眼数年过去，智妍已经步入大四，课程少了很多。空暇时间多了，智妍就开始思索赚钱的事。她的家境只是比素贞好一点罢了，大部分时候都是紧巴巴的过日子。不过智妍听说素贞在社会上摸爬滚打多年，找到了来钱快的工作，有时候甚至一小时就可以赚上万。因此智妍向素贞求助，希望她可以带自己赚钱。素贞二话没说就答应了智妍的要求。当天晚上，素贞带智妍来到了她经常陪酒的 KTV， 前台一见到两人就质问他们为什么不走后门，偏要从前门进。素贞急忙解释道，后门太难停车了。好在前台并没有向他们计较，他是催促两人快去包间。包间里的男人们看到素贞和智妍，全部都欢呼起来，以为客人点了智妍作陪。这是智妍第一次陪酒，素贞原本还担心智妍会拘谨，却想不到她始终游刃有余地和客人聊天。与智妍相比，反倒是点她的那位客人有些拘谨，一个劲强调自己以前从没来过这种场所，今天是公司聚餐，才第一次来。边说边紧张地观察着智妍的表情，像是怕她不开心一般，这让智妍对眼前这个小伙子产生不少好感，两人越聊越投机，像是有说不完的话一般。一旁的素颜冷冷地看着相谈甚欢的两人，什么第一次来，也就是枫叶厂的老手，偏偏智妍这种刚入行的新人罢了，偏偏智妍还信以为真。智妍的第一次陪酒很快结束，她坐在皮条客茂哥的车上，兴奋地和素贞分享刚刚的经历。素贞想提醒智妍，刚才那个客人一看就是骗她的，而且他们会遇到很多难缠的客人，今天只是运气罢了，平时可不会这么轻松。但因茂哥也在车上，素贞不好开口。这时素贞又想到智妍是大学生，她来陪酒只是为了一时好玩，以后不会常干，也就没有再提。茂哥看着满面笑容的智妍，适时提出让她也加入这行，可以赚不少钱。智妍开心地一口答应下来。没几天，茂哥就接到一个大单子，对方指名道姓让智妍作陪。可智妍那天还要上课，她犹豫了一会儿，果断选择让素贞替她上课，自己去赚大钱。素贞担心被老师发现，拒绝了智妍。可智妍不断地哀求着素贞，称老师不认识自己，而且她已经和男友程英说好了，程英也会帮忙打掩护，不会被发现的。在智妍的哀求下，素贞答应替她上一天课。第二天，素贞剪短了刘海，画上甜美的妆容，背上书包，穿着智妍的校服出发了。为了防止露馅，素贞在去学校的路上还不断搜索着怎么假装大学生。这真是讽刺，陪酒女竟假装大学生，真正的大学生去陪酒。好在素贞运气不错，她幸运地躲过了点名。就在她准备松一口气时，老师突然点她起来回答问题。素贞局促地站起来，不敢抬头，她从没上过大学，哪里听得懂老师在讲什么。好在这时后排的一个男生小声提供了答案，在他的掩护下，老师并没有发现异样。素贞回头满是感激地对男生笑笑，他这才发现这个男生就是智妍的男友程英。下课后，程英主动找到素贞攀谈，言语里满是对智妍的关心，最后他告诉素贞自己在学校门口的咖啡店兼职，有空可以去玩。看着眼前阳光纯真的男孩，素贞心里好感爆棚，毕竟他在 KTV 里干了许久，遇到的都是油腻的老男人，哪有程英这种小奶狗弟弟。素贞漫无目的地在校园里闲逛，看着来来往往的大学生，不由露出羡慕的目光。走着走着，素贞来到一家咖啡馆，想起程英说她在这里工作。素贞鬼使神差地站在门口眺望，想要看到程英的身影。程英看见素贞，邀请她进店，还体贴地为素贞准备了蛋糕，两人顺势闲谈起来。不过程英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智妍，智妍的生日就快到了，程英想请素贞帮忙挑一个礼物，毕竟女孩子的心思还是女孩子最了解。素贞也想和程英多多接触，自然同意了这个请求。两人就智妍礼物这个话题聊得很晚。素贞十分羡慕智妍有一个这么优秀的男朋友，智妍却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她天天游走于 KTV 的各种男人之间，渐渐开始夜不归宿，为了赚钱更是不择手段，仗着自己年轻漂亮抢起了同事的客人，同时纷纷向素贞抱怨智妍不懂规矩。素贞急忙解释智妍是来体验生活的，不会干太长时间，同事这才作罢。素贞刚安慰完同事，就发现智妍也抢了自己的客户朴经理。素贞生气地质问智妍是怎么回事，智妍解释说是朴经理约了她，又主动给了她名片，不过她以后不会再去见朴经理。看到智妍这么说，素贞也不好再说什么。这时皮条哥茂哥给智妍打电话，安排智妍明天接着见客人，智妍兴奋地答应了。智妍的钱来得太容易，花起来大手大脚，喜欢的包包买，喜欢的鞋子买，连价格都不看一眼。反倒是素贞，一分钱恨不得掰成两半花，喜欢的口红看了很久也不舍得买，还是智妍买下来送给了素贞。素贞收到口红后开心不已，两闺蜜因抢客人产生的隔阂这才彻底消失。
这天两闺蜜突然接到一个坏消息，她们现在住的房子要涨房租了。为了下个月有足够的钱支付租金，两人开始更加努力的工作。陪酒女的工作看似轻松，实在也非常熬人。两姐妹常常要从傍晚陪客人玩到深夜甚至黎明，才能得到一份工资。一夜的生活结束后，她们在回家的路上常常依偎在一起熟睡。这天苏珍的老父亲老刘找了过来。苏珍是单亲家庭的孩子，她当年虽然被判给了老刘，但老刘并未尽到养育的责任，要不苏珍也不至于高中毕业就做了陪酒女。老刘找到苏珍是为了给她介绍相亲对象。苏珍一看男人的条件就气不打一处来，那个男人不但长得丑，还比苏珍大13岁，唯一的优点就是有点小钱。苏珍一口回绝，指责老刘是在卖女儿。老刘满不在意地又说苏珍接手，还一副我都是为了你好的样子。苏珍拿出早就准备好的钱递给老刘，老刘立刻住了嘴，笑眯眯地将钱收进怀里。紧接着苏珍就在老刘的车里发现了一只陌生女人的耳环。看来这个老刘不但贪财，还十分好色。原生家庭的糟糕也是苏珍小小年纪踏入夜场的原因。如果说苏珍是因为家庭所迫才尝试陪酒女的工作，那直言就是见这个行业来钱快，贪慕虚荣，选择步入夜场。酒场的客人就那么些，陪酒女也不多。直言作为刚入行的新鲜血液，客人们自然都想尝个鲜，争先恐后的给直言送礼物。可直言还以为是他拥有其他陪酒女没有的资本。在苏珍面前，他大谈着那些客人有多好，客人的追捧让直言每天只顾着打扮自己，什么家务也不做，全都丢给了苏珍。苏珍很快就接受不了了，向直言提出意见。直言嘴甜的优点在这时体现得淋漓尽致，他三言两语就哄好了苏珍。见苏珍不再生气，直言又转身走进了酒场。看着直言沉迷于酒场的样子，苏珍有点后悔带他进入这个行业。酒场就像一个大染缸，昔日的好学生直言已经在酒场混得如鱼得水，甚至还学会了和其他陪酒女打配合，以生日的名义向客人要钱。这场酒会结束后，苏珍告诫直言不要和其他陪酒女走得太近，毕竟人性隔肚皮。还有就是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他们都是一群没什么能力的人才会选择陪酒。直言有着高学历，不能把陪酒当做一份正式的工作。谁料这番话正好被他们的大姐头听到，大姐头觉得苏珍在装清高，直接动手撕扯苏珍。直言见状急忙拉开大姐头，带着苏珍离开。苏珍的一番话让直言意识到他还是个学生，应该以学业为重。第二天一早，直言就来到学校继续上课。课按部就班的校园生活怎么能和纸醉金迷的夜场相提并论？仅仅一上午的功夫，直言就无法忍受索然无味的课堂。中午刚下课，直言就联系了新认识的客人朴经理。这个朴经理也是苏珍的客人，虽然直言答应过苏珍不再见朴经理，奈何朴经理出手实在太大方。与此同时，苏珍也约了之前的男友程英。在与程英见面前，苏珍打扮许久，让自己看起来像是个天真单纯的小女孩。苏珍的天真是装的，但程英却是实打实的单纯。她这一次和苏珍见面只是为了给智妍挑选生日礼物，也正因如此，苏珍愈发喜欢这个单纯的大男孩。为了感谢苏珍帮自己挑礼物，程英提出请苏珍吃饭。饭桌上，程英小心翼翼地打探起智妍的近况，毕竟程英只是天真不是傻，他已经察觉到智妍在和很多陌生男人聊天。他怕智妍已经喜欢上了别人要和自己分手，但他又不敢问智妍，只能拐弯抹角地问一下苏珍。苏珍感叹程英的天真痴情，但也不能出卖好闺蜜，只好将程英敷衍过去。故事回到陪酒女这边，这天晚上，几个陪酒女坐在皮条跟茂哥的车上等客人。一位年长的大姐提出，最近生意很差，应该去庙里拜拜，祈求一点好运，还要请苏珍一同前去。苏珍心里明白，他们最近没有客人，是因为年纪大了，不如年轻漂亮的女生讨客人喜欢，去庙里拜也没用，就断然拒绝了大姐的提议。这时，之言告诉苏珍，她和程英分手了。因为程英总是在追问他手机里的男人是谁，这让直言觉得程英太过幼稚。苏珍知道这都是托词，直言是嫌程英穷才和他分手的。不过现在他们竟然已经分手了，苏珍暗自窃喜，觉得自己的机会要来了。等直言出去接客时，苏珍向皮条跟茂哥提出他不想做陪酒女了。茂哥还没有听完苏珍的话就走下车，原来有个陪酒女醉得不省人事，躺在地上任凭茂哥怎么拖拽一动不动。这个陪酒女就是之前对苏珍动手的大姐头。两人虽然之前有过冲突，但看着倒地不起的大姐头，苏珍不免有一些误伤起泪，担心自己有一天会沦落至此，这更加坚定了苏珍要辞职的决心。但茂哥告诉苏珍，入了这行就没有离职一说，如果实在累了可以休息一天。然而苏珍已经下定决心要离职，当天晚上他就来到程英工作的咖啡店应聘。在程英的引荐下，苏珍顺势应聘成功。不过他来应聘只是一个幌子，真正的目的是关心程英怎么样了。程英立刻痛哭表示自己很不好，为了安慰程英，苏珍陪着程英喝酒。在酒精的作用下，程英吐出了心中所有的委屈。原来她早就知道智妍在当陪酒女，只是假装不知道罢了。没想到最后智妍还是因为喜欢上了老男人朴经理要和自己分手。程英一直喝到酒馆关门，还表示自己没喝够。苏珍趁机表示要不去我家喝一杯。就这样，程英来到苏珍家，两人在苏珍家把酒言欢，越喝越上头。程英也渐渐忘了失恋的伤痛，她拿出给智妍准备的生日礼物送给苏珍。还直言能交到苏珍这个朋友，真是一件幸福的事。就在这时，智妍回来了。苏珍怕智妍和程英相见太尴尬，就让程英躲了起来。
那成想智妍一进门就谈论起了他和素贞一起接待过的客人。素贞见智妍说的口无遮拦，立刻推他去洗澡，想借此让智妍闭嘴。毕竟他之前对成英谎称自己是在啤酒屋做服务员的，可智妍不懂得素贞的用意，还熟练地和客人朴经理打电话调情。这一切被躲在卧室的成英听得一清二楚，成英这才知道屋里的两个女人都是陪酒女。素贞看着成英走出来想解释点什么，但成英看都不看她一眼就径直离开了。智妍并没有对闺蜜带前男友回家的事而生气，反而还有点开心，起码这样她就不会觉得对不起成英了。这时智妍突然说出了一个令人无比震惊的消息，她要结婚了，结婚对象就是朴经理，因为她已经怀上了朴经理的孩子。素贞目瞪口呆地看着智妍，这个朴经理也是素贞的客人，或者说他是许多陪酒女的客人，他对不少女孩都说过要结婚之类的话，只有智妍傻乎乎地相信了，还怀了孩子。素贞想劝智妍不要相信朴经理，然而此时智妍靠在床边幸福地回忆着她和朴经理的相处，眼里满是对未来的憧憬。看着智妍一脸甜蜜的样子，苏贞意识到智妍已经被财富和爱情冲昏了头脑，现在自己说什么她都听不进去，只会认为那是嫉妒。劝智妍这个事还得有个契机。对苏贞来说，现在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那就是尽快向成英解释今天的事情。第二天苏贞找到成英，解释说自己不是故意隐瞒陪酒女的身份，只是因为她已经准备辞职了，怕引起误会才没说，她想约成英晚上好好聊聊。成英表示一切等苏贞辞职再说，就径直离开。苏贞本想追上去再说些什么，却在此时接到皮条哥茂哥的电话。茂哥表示你要离职也不是不行，今天是智妍的生日，朴经理会来捧场，只要你把朴经理陪开心了，再带一个女孩来接替你就可以离职。苏贞理直心切，一口答应了茂哥的要求。晚上苏贞如约来到 KTV， 她果然带了一个女孩，这个女孩就是智妍的学妹恩惠。苏贞这么做不只是为了让自己顺利脱身，更是为了让智妍认清形势。朴经理喜欢智妍仅仅是因为她年轻罢了，在她之前朴经理喜欢过每一个年轻的陪酒女。智妍见到恩惠的第一眼就对她充满抗拒，可能智妍潜意识里也清楚朴经理只是喜欢她年轻漂亮，不可能和她结婚，怕什么来什么。在智妍的生日宴会上，朴经理虽然一直搂着智妍就没从恩惠身上下来，明人都能看出朴经理移情别恋是迟早的事。智妍说出了她已经怀孕的消息，想借此挽回朴经理的心，朴经理却突然翻脸不认人地表示自己早有家室，不可能和智妍结婚，更何况她是一个陪酒女，如何证明孩子是自己的。愤怒委屈各种情绪在智妍心里交织，她的嘴张了又张，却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智妍没想到昨天还和自己调情的男人今天会如此羞辱自己。智妍一口干了杯子里的酒，哭着离开了包间。素贞见智妍情绪不对也急忙追了出去。就在这时，素贞接到成英的电话，成英表示她愿意和素贞好好聊聊，再相信素贞一次。一边是心动的男人，一边是好闺蜜。素贞哭着请求成英再给她一次机会，她现在有很重要的事无法赶过去。成英以为素贞还在撒谎，直接拒绝了素贞。素贞还没有从被拒绝中缓过神来，又接到了学妹恩惠的电话。原来智妍已经返回包间，还和朴经理吵了起来。当素贞再次返回包间时，智妍已经和朴经理打了起来。朴经理毕竟是个男人，三两下就制服了智妍。智妍蜷缩在沙发上不敢说话。朴经理得意洋洋地羞辱着智妍，还羞辱了赶来劝架的素贞以及所有的陪酒女。智妍再也听不下去，抡起酒瓶砸在了朴经理头上，这一下就激怒了朴经理。朴经理拿起烟灰缸想好好教训一下智妍，素贞怕智妍吃亏，情急之下将剪刀捅进了朴经理的身体。眼见朴经理倒了下去，两姐妹对视着，她们眼里有害怕也有委屈，但更多的是看到对方没事后的欣慰。画面一转，智妍和素贞来到地铁上，她们紧紧依靠在一起，脸上写满了无助和彷徨。智妍安慰素贞不要怕，人一生永远在前进的途中，就像坐地铁，如果坐错了下车换乘就好，总能到达目的地的。说完这些，智妍就松开了素贞的手，提前下车。看样子智妍是准备跑路了。另一边，素贞也准备好了护照，打算出国。在出国的路上，素贞仿佛看到了智妍。如果她没有做陪酒女，如果她没有带智妍进入这个行业，又或者说如果她能早一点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像智妍说的那样及时换乘，这一切是不是就不会发生。想到这儿，素贞眼里满是泪水，她多希望这一切能重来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一如既往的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